那结果我们的当地的意大利朋友就狂嗑，一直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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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吃完他就说：“你们还要吗？”我们就想说：“等后面的，等肉好了。”我说：“不要。”他收了。然后他说：“好，出门。”然后就掰了。然后我想说：“啊，没东西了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意大利人就是吃这样子，很简单。意大利人可能一直吃，一天吃午餐。他们说早餐就这样就好，反正10点还有一个 tea time， 可以再吃一次。12点还再吃一顿认真的中餐，下午再来一个 tea time。所以他们早餐是很简单的随便，你可能没有看过，你没有进到意大利人家中，你一直待在 hotel， 早餐可能就是一直吃buffet吃到很撑。那你有进到一般人家里看过？或是中间这个，这是在波罗的海三小国很有名的 Vars， 它是酒精浓度0.9%吧，是有点像有酒精成分的黑麦汁，当地人很爱喝。那如果你不知道，你去到超市，你可能就先来一瓶海尼根再说嘛，或是先来一个什么啤酒再说，从来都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当地人就说我们都在喝这个，小朋友就在喝0.9%，政府说 OK， 所以他们就当汽水在喝。或是右上角这个是挪威有名的cheese，那法国人说那个东西根本就不是cheese，那挪威人很引以为傲，那我们就是，那我个人是很喜欢这样。那左下是英国 scone， 英国东西大家都知道好像都不是很好吃，但 scone 基本上是个很平民的美食，我们就觉得还蛮 OK 的。那右边中间是很有名的，全世界最臭的鲱鱼罐头。那真的有兴趣的人，我们等一下可以播影片给你看。有我吃，我不觉得很臭啦，但是我只能告诉大家，他所谓的很臭，其实就是你把你所有想到的臭的东西写在一张清单上，然后你再想象，如果把这些你认为很臭的东西全部混在一起，一次闻下去会是怎么样？其实就是这样，它不是一种最臭的东西，而是一种很多种臭味的东西。那右下是布列塔区的可丽饼。那在布列塔区就是到处都可以看到可丽饼。你估计在法国布列塔区就是随处可见，不是一种很高级的东西，就是路边摊，甚至他就是这样卖。我也没有说，他也没有说我们标榜现做，他就坐在那边放好，你要吃什么抹个奖品，就是这样子，没有说我这个面团要裹怎么样，我上面抹的一定要Nutella什么，没有这回事。就这样子，就是跟着当地人吃。左上是圣彼得堡，他们说不是甜甜圈的甜甜圈，你跟他说甜甜圈他不生气，但是吃起来就是甜甜圈，就是这样。那右边中间是荷兰很常见到的，他们家吐司上的早餐，是一种类似巧克力片的东西。那右上是巴伐利亚的蝴蝶饼。那我们对于德国印象，其实就是我们对于德国巴伐利亚地区的印象，并不是整个德国印象。譬如说猪脚这件事情，就不是整个德国人在吃，或是整天一直狂喝超大杯的啤酒，这个也不完全是整个德国的印象。很多我们对于德国的刻板印象，其实都只在于德国的一个区域，而不是整个德国。那德国人也很爱占南非，巴伐利亚人巴伐利亚首府是慕尼黑，他们就是最讨厌柏林人，就是南非互相看对方不爽，他们觉得他们最有钱，柏林人整天跟巴伐利亚拿钱，就是这样。你去你就会听到一些你以前从来没听过的东西，你以为他们整个国家超和谐的什么，其实根本不是，跟我们一样，我们在做什么事情，我们有什么乡民，他们就有什么乡民。那左下就是法国面包 baguette， 在法国就是要吃法国面包。去之前我也觉得超痛苦，去我就要天天吃这个，好像会死。但是去你就知道，真的是有好吃的法国面包，跟不好吃的法国面包。这就是我们每天的中餐。我们每天都在路上吃法国面包，配起司配香肠，就是这样子。那下面中间就是瑞典的泰国菜。很
可能也没有人知道为什么你要到瑞典吃泰国菜，因为瑞典人冬天都到泰国度假，所以瑞典你会看到非常多的泰国菜，因为他们就爱吃。到那边他就说来你就是吃泰国菜。瑞典没有什么瑞典菜，可能有你可以吃麋鹿的肉，你可以吃什么，但是它并没有一个很标准的瑞典菜这样子。那右下是甜点，法国人饭后必吃甜点。那在法国，你在超市就是可以看到一大堆甜点。那我们就是在法国了嘛，那就多吃，就是这样子。左上是希腊到处都可以买的，有点像我们的2香蚝这样的东西。那希腊路边就是一大堆。那上面中间就是南意的炸的面包，他们不是炸的面包，炸的饭团，他们叫arancino，很好吃，但是你可能以前也没听过。你去到当地，如果你每天还是想吃意大利面，你可能还是会错过它。右上是希腊的 souvlaki， 它跟别的地方也不太一样，它里面就是有加酸奶跟薯条。右边下面中间是希腊人很引以为傲的 Freddo 咖啡，也就是冰咖啡。他们说这个东西是希腊人发明，你来希腊就是要喝这个，你就是点 Freddo 就对了，你不要在那边点什么 cappuccino， 你就是要点 Freddoccino， 点下就对了。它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冰咖啡，然后它会加类似奶泡的东西，然后一直打，然后他们就觉得是希腊人发明的，你去你就是喝喝看。我们会觉得有差吗？但他说你不懂，就是这样子。常常我们最期待就是他告诉你说你不懂，然后你再问他说他是哪里有差，然后他就会告诉你。有时候你听完你还是觉得没有差，但是他们就是觉得怎么样，这就是我们发明的东西啊，这样子。那右下是葡式的法式吐司，反正它就是吐司去夹肉，然后外面再加起司，然后又淋了一个肉酱。在 Porto 是一个很常见的美食。那有些人说到拿坡里就一定要吃披萨，那上面3张就是拿坡里披萨。比较特别的底下是右上方的这个，它是用披萨皮包馅再下去炸。那炸起来大概就是2个手掌合起来这么大。那我们一开始点，想说，怎么有甜的披萨饺？那就点一下，结果这个饺子居然跟一个葱饼一样大，而且一打开里面满满的全部都是巧克力酱，超甜，超惊人。那个热量应该骑1天都骑不回来。但是这个东西就是在拿破里那边，你有看到。那下面的话是英国的食物，炸鱼薯条。不管好吃不好吃，我们还是会想吃的去尝试。既然这东西是他们每天的食物，你就去吃吃看。不好吃，你也会知道它是什么样的不好吃。好吃，那你就赚到，就是这样子。那如果是自己呢？其实我们在路上煮食就是一直煮意大利面，自吹意大利面就是最快最方便。其实就有点像在台湾吃泡面嘛。那意大利面1公斤可能是30块吧，那30块我们可以吃2餐到3餐。尤其是我大概前3个月我就发现瘦了7公斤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不行，这样下去身体会坏掉，所以就开始狂吃。像这个一盘就是这么大，那就我们2个人的分量这样。那右下角呢就是一整锅的意大利面，这是我们1餐的分量。每次都觉得不行，今天超饿，今天烧超多热量，今天就是要狂嗑，但是每次都是嗑不完，然后就是吃到最后变超撑。所以基本上到后面我们大家都说都瘦多少，基本上我女朋友说她都没有变瘦啊，超绝望崩溃，超早就崩溃了。那当我发现我已经瘦很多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不行，这样下去，因为你会想说，今天我瘦啊，骑脚车可以变更快，那你也没有变更快，你还是负了那么多重量，所以我们觉得不行，这样下去身体会坏掉，所以就
至少吃饱一点，没有吃好也要吃饱。那吃是这样子，其实就很简单。我今天给你们看，哇，法国料理3个小时吃下来是怎么样？意式料理吃多好，不好意思，这都不是我们旅行的内容。我们吃就是这样子，你没有看到我们吃多高兴，就是这样。我们在当地人家里，当地人就说，今天我们要吃这个，你要不要跟我们一起吃？好啊，一起吃啊，就这样。他也不会说今天来，我马上办一桌菜给你吃，没有这样，他们不会做这样的事情。他们有时候也会先问我说，你想要吃什么啊？我们就说我们跟着你吃。他们也不会说，我们吃的东西很 low 你真的要吗？不会，他就是端出来给你看。那住呢？住好一点就是这样，这不是花钱，这是我们在当地人的家里住的。那为什么可以住在当地人家里？跟我们后面会提。那好一点就这样，你有房间，你有床，你有自己的空间，那很舒服，晚上有暖气，甚至有自己的卫浴，或者像这样在柏林住一个看起来很潮的地方。那德国是我们遇到最多 hipster， 也就是最多嬉皮的人，也就是吃素灵修这种，在台湾好像还很少人在做，但是在德国很多年轻人，他们觉得他们不想看到动物受伤害，他们觉得他们要让他们的灵魂到达另外一个层次，反正国家有钱的人民就可以开始做一些更有文化内涵的事情。那在德国确实遇到很多人都很有想法，那不可否认他们的经济很富裕，他们的政治很稳定，所以他们年轻人可以做更多他们想要做的事情。你可以感觉到年轻人是很多想法，不会像别的国家年轻人，他可能会想说，不行，我今天我就是要工作，我就是要怎么样。德国人他们有更多自己的时间去安排他的事情，或是在意大利，我们就会住到像这样的房间，他们家可能很久没有客人了，这就是他们的客房。差一点的，你就要打地铺，还是很开心的，你就在室内，哇，你还有床垫，你睡垫睡袋都不用拿出来。或是很多人家里，沙发床是我们在欧洲很常睡的东西。很多人家里可能只有一间卧室，但是他们客厅那张床永远可以打平，可以让人睡，1个人、2个人、3个人，他们永远欢迎有人睡在他们的客厅。再差一点就这样了，家里有多出一个房间，多一个壁炉，但是没有床，你必须要自己准备睡袋，自己准备床垫，晚上起来添柴火不再是传说中的事情，你就是要起来添柴，不然就是很冷，就是这样子。那也有些人说，不好意思，请你将就，就是这样而已。他不是刻意给你睡很糟的地方，他家就是这样子，但是他还是愿意提供一个地方让你过。好，好像很浪漫。这是有一个人家里，他说我家在整修，那你要来睡可以，那你就要睡在还没弄好的屋顶下。那晚上有点蚊子哦，我帮你挂个蚊帐。那这底下其实都是木栈板啊，然后这个灯也是那种施工用的灯，但是你有地方睡你就很满意。那这是睡在家里啦，那睡在户外，帐篷拿出来是另外一种世界了。你在夏天，你就有露营区，你就有绿草地，你还有鸭在旁边跟你玩，或是刚刚那个是莱茵河畔啊，那这是湖畔，很优美，很安静，但隔天风很大，帐篷会被吹。或是古堡、胡桃藤，这古堡的那个旁边的墙洞、枪眼孔，你是可以看到整个城区，整个旧城区，超浪漫。每个人都在那边，好像已经住了很久。那个地方已经被他占地为王一样，就是在旅行的前段，这是我们心目中的第1名。你从来没有看过一个露营区这么的有气氛，它是一个荒废的古堡翻修而成。那有的露营区更妙了，他说我家的草皮可以给你住啊，但是我要收钱。结果到他家发现
你不是睡在他家的草皮，你是睡在他家的人工草皮上。而且这个人工草皮还不是1楼，这是我家旁边搭出来车库顶上的人工草皮，所以这其实是在一个，你可以看这后面就是3楼高，所以我们是在人家的屋顶上面搭一个帐篷。那这是在爱沙尼亚。那在北欧，你会常常看到 shelter， 也就是今天暴风雪来，或是天气状况恶劣的时候，你在北欧可以找到这一些免费或是很便宜的可以避难的地方。那它基本上是半开放式，或是你需要事先申请都有。那蛮酷的，我们有住过1、2次类似这样的 shelter， 也就是避难所。那里面其实就是木板嘛，什么都没有这样，但是至少还是一个好地方。或是往克罗埃西亚的海岸，坐在这边跳下去就可以游泳，还可以看夕阳。露营区的主人还会一直喂食你，说哦来吃这个，来吃这个。冬天没有任何游客一来他就超兴奋，他说你